冲啊，福斯小钢炮！我的车好慢啊！Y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杰，欢迎回到频道。今天又来到我们的 Roblox 的时间，哎，怎么又是 Roblox 呢？本来今天应该是我们的卡车模拟器哦，但是我进去玩了一阵子之后，发现都没有其他玩家可以一起陪玩，觉得有点 boring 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回来玩这一款终极驾驶。一样也是可以开着卡车，而且它目前呢改版蛮多的，所以我觉得我们可以再从这边继续再来玩玩看，好不好？各位观众，如果喜欢这种系列的话呢，也记得帮我按个赞，按个订阅。今天我们就来突破个1000个赞 ，Go！ 好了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接工作吧。现在这个感觉就比较 RP 一点，工作可以选择看你要哪一种哦。那当然你也可以选钱多一点，钱多一点基本上就是公里数会比较远一些些。我觉得等一下我们可以先接个比较简单的，像这个什么棕榈海岸海风餐厅送面粉的，这个好像还不错哦。然后这里还有技能，所以随着你的技能点数越来越高，你可以载更多更重的或是更贵的东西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接一个棕榈海岸海风餐厅好了，1346。那我们可以选哪一台呢？选个比较喜欢的这个好了，蛮有这个过节的气氛的。850CL 在哪里？我的卡车，哇哦，挺帅的耶。那我要去哪里拖货？哦，这边，前往拖车厂并附上兼容的拖车。OK， 就这个了。附加拖车往这个海岸餐厅送过去看看，我们可能要看一下地图哦，不然可能不晓得该怎么走哦。餐厅在这里哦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往前走，再往76号公路走。不晓得这个是不是也要加油的，应该也是要哦。这里目前油是满的，我们就先开到那边之后再看看呢，油量会是怎么样。那也可以买自己想要的车子，所以我们就是要努力的赚钱啦。也是蛮 RP 的感觉的，到底是走对还是走错？应该没错吧？因为这边也不能够直接跨过去啊。吼，好了，现在已经来到我们要切换的道路了。耶、yeah ，有赚钱了！这个应该是收费站、过海关之类的，对吧？哦，真的，通行费要10块。OK， 给了。那如果没有付，不晓得会怎么样哦。耶、yeah ，没错，我们现在正式走上76号公路了，而且这还是一条滨海公路，速度限制75，好高啊！哎、欸，没想到现在终极驾驶做的这么棒哦，越来越好了呢哦。我们等一下这一趟送完哦，再送一个比较远的，看看那个远的送起来呢，到底会跑到哪里？跨海大桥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人称。啊，只能这样子，不能够太低人称。时速来到100多了，我们这样会不会被通缉啊？我们现在陆续往这边走。噔噔噔，等了，错了，怎么办？我应该要下交流道的，来当个马路三宝吧。还好这边都没有其他玩家，你看我们送这一趟啊，已经晚上了。开灯哦，有哎、欸，他也是有打方向灯的耶。我们现在是要往下走。餐厅的员工，我来了，我已经即将把货物送到你们的餐厅了。哎，现在油量还很足够，所以我们不用加油哦。哦，这餐厅有够远的啦，居然在这么边边。这里看起来有点像飞机跑道之类的。哎呀，又赚了一点点钱啦。我们现在等级已经来到3级了。哎呦，有人在这边尬枪呢。哦，他们要比赛。到喽！好，有了，装载货物。它还有那个柜子打开的声音呢。我刚刚应该是装了货，然后我现在要再照它的指定位置去离你个地方。我们再送送看吧，继续往回走，然后等一下走走看这个12号这个可不可以走。OK， 各位到了，原来也是个滨海公路。这里时速呢只有40，12号公路在这边做个结束了。我们现在呢要弯过去了，方向灯打起来了。耶、yeah ！这不晓得可不可以买自己的拖车头，还是都是只能共用他们的？我在猜应该也是可以买自己的。哎呀，又超速了！哎、欸，真的、欸，超速奖金会直接扣5%，是我现在奖金已经被扣到剩90%了。我要抵达了，好、哦，我们要送这个过来。我看该怎么弯过去，应该是从前面这条小路弯过去吧？这里吧？啊、哦，没错，酷酷酷。OK，
哦，所以我们刚刚是先去取货啦，然后现在才是送来餐厅啦，原来是这样的意思啊。技能点多了三点，不错哎。那我们就把车子先开回去，然后我们等一下我们再来开一趟比较远的试试看，这样子赚一点钱之后，来看看我们可以买什么车。这个我觉得比佛罗里达州还好玩呢，因为它的工作是真的你需要去执行的，而不是说是在那边等挂机之类的。耶、yeah, ，我们开回来了。好，那我们先选土壤7877这个，我们这次要不要再换一台？换这个好了 ，CX800CAB。好，所以基本上我们就是先拖空车，然后再去载货这样子。走吧，走吧。哇，超多人的啦。哇，超扯的啦，好大一台哦，好多卡车一起。耶、yeah, ，玩这个就是这样子好玩啦，对吧？哇塞，这个好扯哦！哇，大家的车都好快哦，都还会喷火，超猛！哎呦，要过山洞，要过山洞！哎呦，特别啊，有趣多了，有趣多了！哈哈哈哈哈！这怎么会这样？哇，这边还有瀑布哎！哇，上面有瀑布，要流到下面来这样子。走了走了，我们出发喽！哇，这个好矮哦，好矮哦，矮到不行哎！哇，你看，我们就从这一座山这样子穿越过来，又来到一个跨海大桥了。这边还有风力发电，酷！哇啊啊啊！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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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！糟糕了，此时发生严重的车祸，整个塞住，整个塞住了。在我到那边，快快快快快，走，我们搭火箭车过去吧。他们刚刚叫我重生，结果我重生就过来这里了，超快的哎，那这个好快哦。来了，我们马上要过隧道，等一下我们就从隧道那边再重生一下，冲啊！哇塞，直接炸隧道！到了，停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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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停！在经历过一场这个救车的困难之后呢，我们已经顺利把车子救回来了。现在呢，我们准备继续前往我们的目标。耶、yeah, ，真好玩哎，这就很像 GTRP 一样啊，又是一个长长的跨海大桥。哇，这里好长哦，这个跨海大桥超级长。Go， 耶，直接。这种游戏玩起来真的让人家觉得很舒服、很愉快的感觉。过港隧道，哈、哦、真好猛哦，酷哎。就很像我们去旗津有没有？可以开那个过港隧道到那边。哇哇哦，炸隧道喽！哎呀，真是有趣。它其实还有不同的工作，像邮差啊，然后校车啊等等的。Yes， 快要到喽！哦，真的，你看，就这样子穿越一片海耶。哎，又一个过港隧道啊、哦，炸隧道喽！我们现在速度来到100多哎，100多哎。超快了，120几，130了，哇！没想到拖拉库可以，哇！没想到拖拉库可以开到这么快哎，超猛的！现在在爬坡了，爬坡就没有那么快了哦。我们整整开了有10分钟有吧？这个地图 ，OK， 要过收费站，稍微慢一点 ，Cash。哦，他自己会那个，自己会打开，我以为我们要按什么。哦，要走泥土路哎，这个太有趣了，这个各位终于抵达了这个装土壤的地方了，这里真的不好开，容易卡车，这个要按手刹车，不然感觉不行。然后我们打出双黄灯，啊啊，下去了，哦，要再下去哦，哇塞，这装土壤的地方也太难了吧。Oh my god！ 哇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这里真的太难了。我们刚刚这样整个开过来，一直掉下，一直掉下，真是太难成功了。我们先回去吧。OK， 各位们回来了。那现在我们的钱呢有73600，所以我们呢来买一台车吧。我们现在还没有车子，然后买车我们要换成平民哦，不然我们什么职业呢？买的车就是什么的车。来吧，我们先来看看有什么车可以买。哦，我们用价钱高低好了。我现在只能暂时这样。哦，我要买这台小钢炮吧。啊，我要白色的，白色好看啊。购买车辆68190，耶、yeah! ！
我们要聚集了很多车子，准备要来尬车了。我们八三声之后就准备要冲了，一、二、三 ，Go！冲啊！福斯小钢炮，我的车好慢啊！天哪、啊，我们就往前冲，冲到这一条路的终点，看谁比较快。福斯加油！哇塞，尬不赢人家、啊，人家的车都好快啊！冲啊，冲！他们还会喷呢，我们的都没办法喷啊！啊，野马，野马跑一过了，我输野马了，冲啊！啊，好可怜。咚！输了，输了，输了，输了。好啦，各位观众，那我们今天呢、喔，这个终极驾驶哦，回来重新玩了，感觉蛮好玩的，算是一个还蛮不错的体验。希望大家也喜欢这种系列哦、喔。如果喜欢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再继续的来延伸，来拍下去，尝试更多不同的工作，以及跟大家一起在这道路上奔驰的感觉，真的蛮不错了。如果喜欢这个系列，喜欢我的频道，也记得帮我按个赞，按个订阅，也不要忘记我们的1000个赞。我们就下次终极驾驶再见哦、喔，大家拜拜。